当地时间20号下午，国务院总理李强在柏林同德国总理舒尔茨出席第11届中德经济技术合作论坛闭幕式并发表讲话。中德经济企业界200多名代表出席。李强表示，在当前变乱交织的形势下，加强合作是互利共赢的正道，也是应当全力去做的正事。 要把经济技术合作作为国际合作的重要基石，把握经济全球化的大势，坚定支持自由贸易，促进人类共同繁荣发展。中德合作能取得今天这样的成就，关键在于双方坚持相互尊重、求同存异、互利共赢、务实创新的合作精神。中德应携手深化经济技术合作，为加强中欧互利合作、推动全球发展做出示范和引领。舒尔茨表示， 德不会走逆全球化道路，将坚持开放政策，继续加强与中国合作，推动两国合作在疫情后加速发展。德方愿同中方通过沟通对话，解决双方合作中存在的问题。出席中德经济技术合作论坛前，李强和舒尔茨还共同出席中德企业家圆桌会，同30多位中德企业家代表座谈交流。 李强表示，应对困难挑战，合作是唯一的出路，也是最好的办法。中国将在新的起点上不断扩大高水平对外开放，持续打造市场化、法治化、国际化、一流营商环境。希望德方继续保持市场开放，为中国企业赋得投资，营造公平、透明、非歧视的营商环境。 中德在数字经济、人工智能、绿色发展等领域合作空间广阔，大有可为。相信在两国企业家共同推动下，中德合作一定能不断取得新的成果。与会双方企业家表示，中德是重要合作伙伴，两国企业界支持开放政策，主张充分发挥中德经济顾问委员会等机制作用，加强交流互鉴，深化在创新、数字经济、绿色发展等领域高水平合作，实现互利共赢、共同发展。吴正龙参加上述活动。